上次也带着，我就自己带着小孩，拿了行李离家出走，我连狗都送走了，就是认真。然后他回家，而且我就心想说，我一定要在他身上让他承受到一些痛苦，我就把冷气的遥控器都藏起来。真的身体的痛苦啊，因为那好热，从夏天的。对，结果你好热，结果你怕热，没有，结果他多白目嘛，你自己说。没有，因为他那时候就回到家，发现哎，怎么狗也不见了，我就发现哎，然后我离家有个行李箱很大的，我就知道大概发生什么事了。结果你就想开冷气，我就对，因为很热嘛，夏天那时候夏天很热，我想说最后我要开冷气，发现哎，怎么遥控器也都不见了，里面的卧室的都不见了。当下你就真的火了，是不是？我没有火，我就先找了一下，想说是不是我自己找不到，所以我就劝你，我老婆把它藏起来，有够无聊。结果呢，我就想说没关系，我就进到房间。房间的那个冷气有个按钮，我就按下去，然后冷气就开了，咦，没有冷气出来了。然后呢？冷气出来，我就躺在床上，然后开始睡我的觉。但我已经离家出走了，我还在那睡他的觉哦。而且他刚才说了，狗也不见了，然后小孩也不见了，你也不见了。但是他最 care 的是遥控器也不见了。你看你老公。所以，可是我觉得我没有比你好啊，因为我走下来之后发现。公园好冷，然后本来想说要订个饭店，结果发现我没带钱，然后我走回家，然后看到楼下有一个 Uber Eats 的车停在楼下，然后我就上去，又看到我老公点了一桌 Uber Eats， 吃得很开心。所以刚刚甜甜就说没有老公也没关系，你刚刚就跟工作人员这样讲，有没有？真的？然后我说对呀、啊，他说我离家出走，你不来追，你还吃一大桌，吃得很开心，他还在那吹冷气睡觉耶。对呀、啊，所以他们都不 care。男友说如果这么做男友一定很紧张，对，真的在谈恋爱的时候就他就会觉得说啊红会很会哄你，然后就是怕失去你，然后一结婚就觉得无所谓，反正你走不了多久，而且还乐得轻松，因为不用照顾小孩也不用哄你、啊、对，特别是连狗都不用哦，他就很开心突然好安静。所以当时他把你气到离家出走是发生什么事？嗯，那时候他就是讲说，哦，反正他就是觉得说艺人怎么样，他觉得你有公主病是不是？没有，我没有公主病，他就觉得说艺人要怎么样没了不起，什么都不行哦，怎样大不了哦，什么的厉害、哦，他就是他不能理解艺人这个行业，其实在外面很多时候我们又有很多的顾虑，然后可能我也是要保护他，然后你出门一定得带这种超级大全装，啊，对不对？这没有，我出去都素颜，不是出去素颜，我出去都素颜。你这样对，因为素颜好吗？我素颜很漂亮，对，就是比如说，他就很爱叫我，就是夜市，然后那个章鱼丸一整盒，他就叫我快点塞一塞，然后就是我就说不方便，然后很多事情。